顺德高僧们的重要答复。世界佛教总部咨询中心回复求证者们的提问。农历正月初一，第一道答案。首先答复你们对墨之尊者的六个提问，由墨之尊者亲自回答。第一，我墨之是莲花扣尊者，大圣的称号不敢当。第二，我没有证到三段金扣道行，我不是不退地菩萨，不够大圣德的分量。第三，我不能做真正的内密灌顶，但是借了内密坛场才能借灌内密顶。第四，我还在努力修行，度生的道行不够，不收任何弟子。第五，你们在千年难见的真佛法现前的录像带中见到的，就是我当着很多人修着火定，用我身体的灵火把法王、活佛、法师们的手烧伤，起了泡，在这里给高僧大德们说一声对不起，也向被烧伤者致歉。第六，当天确实有活佛名称的人站在远处，不敢探摸我的着火，其实他不是真活佛，怕烧残废丢脸，我不点他的名，我的身上还没有染上妖孽的心态，不敢把众生烧残废。世界佛教总部咨询中心代大圣德们执笔回答提问。2018年2月16日。